是我的蛋搭子。不对，他是我的蛋搭子。我的。哎呀，你们俩先别吵了好吧？要不我牺牲一下，你俩我全都要了，可以吧？啊！去你丫的！给你个大嘴巴！哎，兄弟们，好纠结呀！或许你们好奇这女孩到底是谁？事情其实是这样的，本来我们小紫正搁断崖岛上散步，结果突然冒出一个女孩朝我大喊：“亲爱的，我终于见到你了。”瓦卡，什么情况？你这家伙背着我和别的女蛋交往是吧？哎，不是啊，小紫，你别冤枉我呀！这女孩是谁呀？我真的不认识啊！瓦卡哥哥，我是瑶瑶啊，你怎么不认识我了呢？咱俩小时候你还拉过我的手呢。啥玩意儿？你还拉别人的手？你手咋这么欠呢？哎，等一下，我小时候的事哪能记得住啊？那啥，你能不能再给我点提示啊？好吧，我和你其实是有婚约在身的，这一点你不会也忘记了吧？什么情况？好你个瓦卡，她居然是你的未婚妻！这么久以来，你一直在骗我啊！不是，我哪来的未婚妻啊？我自己都不知道这事儿好吗？那啥，这位姑娘，你肯定是认错人了。求求你，赶紧帮我跟蛋搭子解释一下呀！才没有认错呢，明明就是你，一头黄毛，长相猥琐，带着一丝帅气，最重要的是那双色迷迷的眼睛，简直和小时候一模一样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行了，既然都想当我蛋搭子，那我就考核你们俩一下吧。来，跟我一起进这张乐园图，我当蛋仔，你们当王八，一等闯关，看看谁和我更有默契。天哪，被瓦卡哥哥抱着，好有安全感啊！哎，你别说啊，瑶瑶，我和你还真挺有默契的。哎，你俩搁这儿秀恩爱呢是吧？赶紧的，换我登场。哎，那啥，小紫，一等闯关，你可得配合我啊！少废话了，一等你就瞧好的。小紫，说好的配合呢，听一下呀！敢让我当乌龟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兄弟们，这下我真的纠结了，这俩蛋搭子，我到底该选谁好呢？哎，等一下，小时候的事情，那直接问问我妈不就行了吗？喂，妈，是我呀，瓦卡。咋了，臭小子，不会又在外面惹祸了吧？啊，没有，我是想问问那个瑶瑶，你认不认识呀？瑶瑶？哪个瑶瑶啊？没印象啊。那我小时候有没有订过啥娃娃亲呢？娃娃亲，你别说，还真有呢。当年我怀你的时候，你刘阿姨就在隔壁床。当时我们两家做了个决定，要是生下来的正好是一男一女，就结为亲家。啊，你咋不早说我有个娃娃亲呢？叫唤啥？你刘阿姨最后生的是个男孩，没记错的话，好像是叫瑶瑶。瓦卡，我没听错的话，难道这个瑶瑶？小紫，你先别说话，那啥，我确定一下啊，你的性别是？哎呦，人家这个样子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我这么可爱，当然是男孩子啦，当然是男孩子啦。不是啊，难不成你就是刘阿姨家的瑶瑶？哎呦，瑶瑶多难听，人家现在叫瑶瑶。好家伙，我见过伪蛋，还第一次见伪娘蛋呢。话说瓦卡，那啥，我家里煤气泄漏了，先走一步啊。等一等啊，瓦卡哥哥，我和你一起回家。我打小就是吸煤气长大的。不是，搞了半天我的情敌是个男孩子，这叫个什么事儿啊？